哥哥被人陷害蒙冤入狱，弟弟纹身刻下监狱蓝图，抢银行不申便送自己进囚笼，穿墙打洞心理操纵，哥俩能否越狱成功？大家好，欢迎来到扁豆看电影，这里是美剧越狱第一季第13到14集的解说。上回说到，麦克计算好18分钟的越狱时间，打通了前往医务室的道路。就在他决定今晚越狱的时候，哥哥林肯被抓了，长矛被割喉了。我们接着往下看。Stay with me, John.血流不止的长毛被直升机接到监狱外救治，林肯寂寞地被关了禁闭，越狱小队突然少两人，没了哥哥还越个毛线的狱，自己当初进来的目的就是带哥哥走。麦克想推迟几天越狱时间，其他人却不干，他们今晚就要出去。 If it's now or never, we gotta go. 每个人都归心似箭，而且再拖下去这个洞迟早被人发现，无奈之下麦克只能同意，今晚就今晚吧。 Let's do it.麦克找雷子要来刀片，朝纹身的某个位置割开皮肤，竟从里面取出了一颗小药丸。镜头一转，麦克在神父面前祈祷，随后托神父将十字架带给林肯，知道是麦克送来的东西。林肯秒懂，反复打量，掰开十字架找到了藏在里面的药丸，附带一张纸条，写着8:10吃。麦克这是用上大招了，兄弟俩心有灵犀，8:10吃了这药丸会有什么效果呢？ Sure you know what you're doing? It's in God's hands now.医务室，莎莎给麦克包扎伤口，两人眉来眼去，继续暧昧。看完病离开房间，一名清洁工进来收拾，清理垃圾袋时无意间朝下水道瞥了一眼，仿佛看到了什么，随后又转身离去。今天是越狱日，大家心情分外舒畅。老包问麦克，你是怎么想通的不带你哥越狱？麦克表示不是不带，只是他不用在狱警休息室上车。老包搞不懂什么意思，越狱的时间是晚上，他们必须制造点问题拖延做工时间。于是麦克锤爆了水管。You and all your capoeiros here aren't stepping outside this door until every damn molecule of water is out of this place. Well, it's gonna take all night. Well, then it's gonna take all night. Don't catch a sniffle.虎哥怒了，下令今晚必须通宵加班。大家表面不乐意，心里却是笑嘻嘻。8:10，林肯心情忐忑地吞下了药丸，不一会儿全身剧痛，倒地抽搐不起，嘴里念叨是麦克，弟弟你搞我，这你妈也太痛苦了。医务人员赶来，紧急地把他推上小车。麦克看了看表，9:00，是时候行动了，一切都在他的掌控之中。Showtime.林肯被推进了医务室，工作人员出门叫莎莎，这里空无一人，下水道口就在身边。林肯不用爬动就被轻松送到了越狱的最后一站，狱警休息室。一行人卷开毯子，移开板子，锁上门，兴奋地下了洞，路线早已全部贯通。麦克沿着绳子爬到医务室下的储物间，然后把绳子系于柜角，其他人也先后上来，就连猫叔这副老骨头也感觉特别棒，从来没这么棒过。现在只需最后一步，爬到楼上的医务室就能顺利越狱了。每个人都沉浸在重获自由的喜悦中。此时麦克抬头一望，瞬间陷入绝望。通往医务室的下水管道好不容易才腐蚀穿的，被一根又粗又大的新管道替换了。麦克吸了一口凉气，这一次连他都感觉到了绝望和无力。原来清洁工在看了一眼下水道后，把情况汇报了监狱，监狱把这里翻新重做了。麦克找来一根粗钢管，试试阿基米德的杠杆原理吧，看看能不能撬开。可惜哪怕杠杆断了，管道依旧纹丝不动。林肯在上面拿棍子捅，更是杯水车薪。又粗又大的新管道像死亡封印一般，把越狱小队卡死在了最后一关。麦克千算万算，没想到最后还是失算，他绝望地表示一行人崩溃了，老包甚至拿刀逼麦克，我不管，今晚必须出去。他希望麦克能再使出点魔法，还真以为麦克是个神仙。巡逻的狱警听到钢管掉落的声音也循声而至，一行人只能躲起来暂避锋芒。而医务室一名狱警发现林肯没上锁，赶紧拿出铐子把他铐在了病床上。巡逻狱警出去呼唤同伴，理智的猫叔最先接受现实。 We gotta go now, give me the rope.第一个提出回撤，否则狱警休息室那边迟早被人发现，其他人也只能跟上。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只要越狱计划不被发现，以后就还有机会。当狱警再次回到储物间的时候，一行人已经原路返回了，麦克还悬在井口一动不敢动，失败不甘的情绪笼罩在所有人心头。本来如果顺利的话，大家这时候都已经老婆孩子热炕头了。麦克所有大招都已经用完，把林肯直接送到医务室，这么好的机会只怕再也找不到了。虎哥过来巡查，把所有人赶回牢房，林肯也正在
16小时后接受死刑。虽然没了大招，但麦克还有一些小技能，能叫停死刑的还有一人，州长，而莎莎正是州长的女儿。麦克找到莎莎求情， Would you talk to your father for me？第一次这么低声下气，他告诉莎莎自己哥哥没杀人，只希望莎莎能把哥哥的冤情讲给州长听。莎莎有些无奈，老爹向来依法治州，从来不会让他插手这些事情。I'm the last person in the world that my father listens to, and if I'm the one asking for clemency for your brother.麦克找到猫叔请教有没有可能拖延死刑。猫叔想到了以前的一个案例，某次因为电椅故障，行刑日期往后拖了3个星期。毕竟死刑事大，每次审批都要走很多流程，这给了麦克灵感。他又使用了一个小技能。A lot can happen in 3 weeks. Yo, what's the scripts, yo?回到宿舍，带上零食钻进管道，用零食做饵。麦克抓了一只老鼠，这只老鼠能让哥哥续命3个星期。镜头一转，虎哥用好吃的套小白的话，小白表示他今天在操场上听猫叔和麦克讨论，要是电椅有什么问题，死刑会延缓3个星期。虎哥心头一紧，赶紧来行刑室检测电椅，果然启动不了。去备电室一看，一只老鼠卡在那里，设备短路了。工作人员准备向上级反映情况，被虎哥叫停，小问题修好就是了，多一事不如少一事。Real easy to keep it that way. It's your guys' call.就这样，麦克最后的小招被虎哥破解，林肯的死刑将如期进行。Your brother's gonna be transported to final visitation soon. Can meet him there. You look surprised.麦克一脸懵逼，电椅不是被我搞坏了吗？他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当然不是一点希望没有。监狱外，妮卡和小克进展不错。妮卡先是向媒体曝光了林肯的冤案，媒体喜欢这样的新闻，公众注意到了这件事，只可惜没有证据，也改变不了什么。法庭上，妮卡讲述自己和小克的调查结果，以及最近被追杀的经历，还是口说无凭。所有证人被杀，尸体被处理，拿不出任何实锤的东西。主审法官虽然很相信妮卡的故事，但也无法做出免除林肯死刑的判决。而良心发现的小刘则忙着招呼老婆搬家，他已决定把所有的内幕文件交给妮卡，两人约定见面。就在小刘拿出文件的最后一瞬间，大刘赶来了，见小刘把自己也举报了，大刘一气之下毙了小刘。就这样，妮卡还是没能拿到证据。监狱内外，所有营救计划全部失败，林肯都劝他们别救了，因为给予希望然后又看着希望破灭的感觉生不如死。 I gotta get my head straight. 麦克也被迫接受现实，打牌让哥哥赢一手，为自己的无能而道歉。林肯被押赴刑场，典狱长亲自带队。突然狱警打来一通电话，是州长打来的。原来麦克跟莎莎求情后，莎莎了解了下林肯的案子，把妮卡准备的案件资料递给了州长。州长，这是要用特赦令吗？ The governor has reviewed your case fully. He's not granting clemency.没有特赦，死刑照常举行。原来州长转身就把资料递给了副总统，以谋求自己的政治利益。他们就是一伙的。这下好了，所有的希望都没了，所有的技能都用光了，兄弟含泪分别。林肯看了看电影，回忆起自己背锅侠的一生，认命地走入了行刑室。越狱第一季第13到14集的故事到此结束，死刑会如期执行吗？还可能有任何希望和反转吗？越狱就这样结束了吗？一切就这样失败了吗？更多精彩咱们下期继续。关注扁豆微信公众号 BDC Movie， 左下角私密频道锁定越狱专栏更新，还有更多看一部少一部的高分神剧等你解锁。咱们下期见，拜拜。 Say you find another way? Maybe. What do you mean maybe? There's always been another way, but it's suicide.